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。现在呢，天气是比较冷的，在这个季节，一不小心就非常容易感冒。如果你感冒了以后呢，你的气血不足，会导致你咳嗽，有的人咳得不停，一直咳，或者是小孩脾胃受寒，吃冷饮吃凉的比较多的。那么在冬天一咳嗽，在冬天一感冒就容易咳嗽，而且呢很难好。今天呢为大家分享呢是推大拇指，也就是推我们的肺经，它可以帮助我们调理咳嗽，效果是非常好。我们要推的是大拇指大鱼际的这一侧，从我们的大鱼际的根部向大拇指的指尖进行推。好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如果你家的小孩感冒了，可以立即给他做300次，做完左边的也要做右边的，也要做300次。小孩子推呢，不要用太大力，5岁以下的小孩都不要用太大力，轻轻的。5岁以上的小孩稍微用一点点的力就可以。好，推这个呢，它是非常舒服的。另外还有一点，如果你家的孩子咳嗽时间比较长，或者是感冒留下的后遗症导致咳嗽呢比较重，我们可以从我们的肩膀找到肺经，然后一直推到指尖，这样去推。然后也是做300下，做完了以后呢，换另外一边，好，也是推到指尖，好，也是推300下。好，人呢要保暖，身体热起来，很多问题自然而然的就好了。今天呢，我们就讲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问题，可以在下面评论、留言或者私信和我进行交流，谢谢。